可能女孩子爱买包真的是天性。我家这小宝贝才3岁，除了看动画片，最喜欢的事情就是买包了。现在不光要给老婆买，还要给丫头买。现在给我买一包吧。包？好啊，走，爸爸带你去买包去。还是儿子省钱，他就喜欢玩模型。你觉得哥哥喜欢哪一个？哥哥这个。啊，这个。我看看，常客都是。哇，回来了。看爸爸给你买什么了？买啥了？看。哦。像我们家庭，好吃的好玩的，孩子都是一人一份。我平时工作也忙，都是我老婆在教育孩子，所以我就尽可能的满足一些孩子的爱好。小心点，小心点，小心点。我开广告公司已经20年了，想到我第一个来了。从设计、物料到安装都可以做。这几年明显的感觉，做生意的人越来越多了，各行各业的广告设计制作都多。之前我又开了个二手车二手房公司，现在更新换代的需求太多了，生意也越来越好做了。其实我就是普通的老板，普通的父亲，我只是无数个新疆人的其中的一个缩影。儿女双全，家庭和睦，我很感恩现在的生活，也很自豪我们原米如今发展的这么好。宝贝，宝贝啊！谢谢爸爸。不客气。今天生意怎么样？最近可以，生意挺好的。希望今后当老板的人越来越多，新疆越来越繁荣。